现在在台南举行的世界杯少棒赛呢，传出有一位韩国队的队员他发烧就医了。那么台南市政府卫生局赶紧的启动检测的机制，初步研判应该是一般感冒，并不像是这个 MERS。但是呢，当局还是决定了用最高的规格暂时的隔离。这个小朋友是在2天前开始喉咙痛、咳嗽的现象。那本来以为没什么事情，结果他昨天下午。 因为比完赛以后天气很热，就整个球队去游泳，游完泳又去吹冷气，他觉得咳嗽比较严重。那今天早上也落实自主管理，他们发现说，这个小朋友发烧到38度，但是他们还是到球场要练球，但是他有通报我们中华棒协这个医护组。那我们基于最高的规格，还是请大家来我们医院就诊。虽然 MERS-CoV 在台湾或台南。 应该在流行病学上或症状上都不太像，但是台南市政府跟中华棒协还有我们 CDC 讨论的结果，认为我们用最高的规格。那么这位小球员其实2天前就有咳嗽跟喉咙痛的症状，那昨天呢又跟队友去游泳，游完泳又吹冷气，所以呢有类似像这种发烧的情形。那么对此呢，林胜哲说了，这个快筛的结果最快在送验之后，在1天24小时就会出炉。